欺瞒本宫，我看你是不想活了。王爷，您对娘娘用情至深，只要您送的，娘娘都会喜欢的。哎，哇！你指着把我送给福王讨他欢心，我就明明白白的告诉你，你还真高看我了。 我就没那个知情识趣的本事，吃不上你这碗饭。要么您应下福王，待他掌权，遂了他的意，咱们真真正正成为自己人；要么奴才也不怕瞒着福王，亲手送您上路。